电视剧《守着阳光守着你》，咱37年搁来翻拍，要来唱暗时9点档的黄金时段。他说干嘛写情书给我？为爱买校园恋爱搬到出社会，电视剧《守着阳光守着你》找李千娜饰演这个搬人生中遇到的各种难题。我们做了很多的调整之外，我觉得是由所有的。 应该算全新的创作，然后由所有的我们大家演员来诠释，又有各种不同的感觉。守着阳光，守着你，是真侪人的回忆。李千娜承认讲，一看到剧本都爱到啊。只有第1集，然后稍微是大纲，把重点摆出来而已，我就立刻说我要接，因为我真的非常的喜欢。 再加上吴品杰、潘碧希、陈大天、陈文山等新生代甲资深的演员，其中68岁资深的演员梁良，较早捌搬过《守着阳光守着你》，即马搬是男主角世元界阿公。新版《守着阳光守着你》，唔那谈论爱情，佮加入亲情、友情，剧情重新改编，佮重拍过，要唱讲9点的黄金时段，要互观众耳目一新。